文登来啊！哦，珊珊，珊珊，珊珊，你登来啊！哦，坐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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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坐
这是妈的爱心，你稍等，一定要吃了了哦。我想爸，来，开饭了。来，弟弟家，大家吃啊！哇，红娘，亲妈，我真正爱感谢你哦，跟英辉哦，教了这么好嘞，哇！伊真正是哦，我上骄傲的囝婿，哦，诶，我是愈看愈介意啦。<笑>哇！ 人恁讲吼，丈母娘看女婿，越看越满意。啊，若是丈人看女婿哦，越看越嫌弃。想要到过，你丈人对你这么满意，都不会吼。对，啊，亲嘛，你当作是那不计生几个后生，啊，咱安心嘛，会当找到一个好翁啊，对唔？啊，英辉哦，本来是有一个小弟啦。 啊，毋过真歹还是阵就无啊。哦，啊无，即摆一定咱甲英辉好好斗相共啊。对啊，亲家，这你都唔知啊，那当初就是迄个张淑英害死阮二哥呀。若无，我原本叫永慧，就是为着要纪念阮二哥，我才改名慧。哦，哇呀，歹势，我毋想要即件代志。无紧啦，迄拢过去的代志啊。今仔日珊珊出院是好日子诶，着莫伊讲过去的代志啊。 安尼就表示哦，英辉甲珊珊真正有足亲的缘分，才会当生一个哦，跟壮阿伯。不过啊，我们可以开始帮安琪找对象啊。这工作、家庭虽然要紧，但自己的幸福也要自己把握嘛。嗯，唔免呐，今仔日做家是珊珊做对啊，啊那公公的公公我家来啊啦。爸爸妈妈当然希望你会当赶紧找到一个好的归宿啊，我爱我两个仔囝。 拢会当有幸福的人生，安尼我才会当安心啊退休吧。我也是这个意思。刚刚乐仙啊，还在跟明慧催婚了，而且跟你说啊，李岩已经跟他求婚了，他还装傻说没有。明慧啊，敢假写啊？你应该跟你求婚啊？什么时阵的代志啊？无啦，还是公生笑你娃娃顶完录音，还无准送啦，除非正式求婚，那么我袂答应。 李言哥是一个好男人呢，啊虽然讲哦，伊之前有小可过板啦，啊恁两个连伊做伙连伊分开的，啊不过伊真正是足爱你的呢，啊你就莫哦嫌东嫌西啊，紧讲 yes I do， 就是讲啊，有听着无？哦，即届哦，我甲德胜哦，本来就是拍算讲，阮伫台北的时阵哦，就甲因的婚书赶紧办办的啦，啊结果咧，敢若阮家己的着急。 明辉哦，煞无要无见。妈，这点我就要替明辉讲话哦。啊，明辉本来要甲你离婚结婚啊，但是想要等哦，珊珊看到伊穿婚纱的模样，所以哦才会拖到即马。明辉啊，我那是在等我，你哪会等安尼啦？等我着你的终身大事呢？ 咱刚真正是好，我当然要等你啊。你若是无来参加我的婚礼，我会遗憾一世人的。 好，家仔你无法等受久，若无我就变成老姑婆。原来是安尼哦，你哪会拢无甲我讲啦？害我了准讲是你刁难你。哎，行个行嘛，既然安尼哦，咱做事大，赶紧替这事情，甲终身大事甲办办的啦。哦，哎，按时哦，那哪会当找到一个好的归宿哦？我无其他遗憾啦。 当然，没问题。好完了，珊珊都回来了，身体也够真气啦。永辉，你先带珊珊去你休困好啊，啊，房间我替你看好势啊。来，呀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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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做你放心，我会等你目睭看会清楚的时阵哦，才招你去看婚纱。爸妈，我先带珊珊去休困啦。好好好，进去进去。拜拜啦。啊，那安尼我给大家准备滴卡面霜好啊啦，啊算是哦本面的喜气啊，哈。好好好，我呀，你啊，做周转的啊。哎，这里哦。珊珊啊，房间的摆设还够我明天啊，我都没定大柜。我总算回来啊，啊，不过我今嘛啥物都看不清楚。永辉，万一我外视力无多恢复，要安怎啊？珊珊，你当精神哦。已经是奇迹啊！我相信啊，一定还够有奇迹。拄只我伫我外口，甲大家笑甲足欢喜，啊，不过我真正足烦恼的呢。以后我要去倒，拢爱有人陪，那安尼我就变成大家的负担啊。你莫安尼想，你要恢复精神啊！我就是你的目睭啊！你要祈祷，我就陪你祈祷。多谢你，永辉。啊，不过，我还佫有一个心愿，需要你跟我斗相共。什么心愿啊？我想要赶紧把身体顾好，替你生囡仔，让这个家佫较完整。安尼真好啊！你要生几个拢会个，到时阵哦，我来带伊听。那呢，咱生四个好不好？好啊！我自细汉哦，就足希望有兄弟姐妹做伴，那吵吵闹闹也是种幸福啊。只要你若无代志啊，我啥物拢听你的，我的桑桑。相相对对，会记念你。相逢有缘，对阮两人的祝福。风吹美丽，纯情花蕊，满面春风花。